来自地狱战场，无声无息，用无尽技巧，混混天刀上不归路，决战天下。混混天真是一名男子汉，无救不见路。敌不勇，破从容。混混天一招带出，瞬间眼前是地，台地相昏。把这阴幕逼出，天勇。雷暴，丢下啥？兄弟吞噬，这是爱的阵营。这就是你的极限了吗？是什么？极限！混混天一炮惊云，极限即将再出。混将天下破星功，最后一剑，天下无敌，万物败北。开始，失去心红气气，已经已毫无顾虑，要躲不掉，但杀了我就是两手也消失，是不是？两手在哪里？在我心胸，但是可不能这样合理，你想最什么？救我吧！心高气傲的混混天，现在混混主的命就在你这决定。当然，你也可以选择杀了我，但是那里将一无所有，混混主也将丧命。你，快一马自己看。二师兄，你混。二师兄不可为我牺牲，抱歉，请我亏欠你太多，请我即可。你不亏欠我什么，一切拢是我自己的选择。啊，多言，若是为了自己，我相信你宁死不愿低头。但是这位可是为仙门为重生奉献牺牲的小师弟。我救你，小水仙！我救你，这是困求这姿态吗？你的头一边也压得伤悬。我救你！哈哈哈哈哈！不够了。勇敢再来。竟然毫不相比，我就是，我就是眼目里想不可的眼神好。我为何哄天？任何无敌的滚红天将以失败了，我的他人之生为上自己的命得的吗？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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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快活。洪洪天不留，再用自己为好。亲不亲，我娘今日无机会报答，我真正真感谢，自己是恁的儿子，但这样的赎罪，对无辜的牺牲者来说，真正够了。时光最后，一定获得一道曙光。逍遥普强，这次是我失了。